大家好，我是峰哥。1999年8月24日，丽荣航空873号班机刚降落花莲机场，就突然发生爆炸，产生的火焰瞬间吞噬了整架飞机。机上乘客开始骚动，疯狂寻找出口逃生。最终在机组人员的迅速疏导下，这起事故造成1人死亡，28人轻重伤。一架刚投入不久的飞机为什么会发生爆炸？难道是恐怖袭击？带着疑问，让我们跟随镜头一起来探索一下事情的真相。首先，让我们先简单还原一下事发的经过。事发当天，丽荣航空873号班机从松山机场起飞前往花莲机场，这是一条非常短的航程，全程不到30分钟。873号班机是一架刚投入使用3年的双引擎 MD-90型客机，可谓是相当的新。机上机组人员加乘客一共96人。因为是短途航线，很快873号班机便准备降落在花莲机场。由于副驾驶员是个新手，所以飞机在降落时有些颠簸，好在主驾驶员及时接手操控飞机，让飞机在滑行时变得平稳起来。就在飞机减速的时候，封闭的客舱里突然发生爆炸，并开始燃烧，机上乘客顿时慌作一团。不久，飞机电力系统出现故障，驾驶员紧急向机场求救。飞机一停下，机长立刻下令疏散乘客。此时大火正以惊人的速度吞噬着客舱，好在空姐训练有素，乘客在机组人员的引导下迅速逃生。此次事故共造成1人死亡，28人轻重烧伤。事后，消防队用了1个多小时才将873号班机大火扑灭。随后，相关部门立即派出调查小组前往机场调查事发原因。等调查员来到现场时，顿时被震惊到。此刻，873号班机已经被大火烧得面目全非。调查员感觉到自己身上的压力非常大。为什么一架刚使用不久的新飞机会在安全降落跑道后起火呢？调查员找到现场目击者了解情况。一名空姐表示，事发时客舱的左前方曾发生过爆炸，并且那个声音特别大。至于爆炸前飞机并没有任何异样。随后调查员发现873号班机的确有爆炸痕迹，现在所有线索都指向一点，飞机里面有炸弹。事发第4天，调查不出啥结果的地方当局只能向美国专业机构寻求协助。美国调查员来到以后，首先考虑的失事原因并不是炸弹袭击，而是 MD-90型客机本身存在设计上的缺陷。毕竟美国还有许多这种型号的飞机在使用。紧跟着调查员在查看873号班机残骸时发现，舱门往后一直到机身中部机翼部分严重受损，其他部位都还好。来到飞机内部查找线索，扑灭大火以后，机上所有物品都被水浸泡，在疏散过程中又遭到乘客损毁，所以飞机上并没有提供什么有用的线索。但调查员在第8排上方的行李架位置发现了一个大洞，这引起了他们的注意。当高能炸药在爆炸的时候，会产生将金属烧穿的高温喷射气流，并在其表面留下许多小洞。调查员需要找到那块布满小洞的残骸，以此确定这个大洞是不是炸弹造成的。遗憾的是，他们并没有在现场找到，但调查员却意外发现整排连接机身的铆钉都被扯掉了。这相比高温高压爆炸造成的撕扯，反而更像是往外推挤造成的。由此可见，发生爆炸的并不是炸弹。既然不是炸弹，那又是什么东西会有这么大的威力呢？随后，调查员开始从飞机黑匣子里寻找线索，发现只是在落地时飞机有些颠簸。机长为了避免意外发生，及时操控飞机，启动反推并踩下刹车，让飞机在滑行时保持平稳，其他并无异常。而且爆炸也是突然发生的，调查员基本排除机组的责任。现在整段驾驶舱录音能提供的最大线索就是那一下爆炸声。在反复细听以后，调查员发现它不像是炸弹的声音，因为炸弹爆炸会发出短暂而且尖锐的高频声音，而873号班机的爆炸声却是沉闷而且时间稍长。于是他们将873号班机的爆炸声送去有关部门研究。很快，在不同声源的音频数据对比以后，得出结论，这是气体爆炸的声音。调查员第一时间想到的是不是873号班机的燃油系统出现问题，但是飞行记录仪显示飞机燃油系统没有任何问题，并且飞机也没有其他的机械故障，这让调查员开始怀疑是有人携带爆炸物上了飞机，于是便将注意力放在之前找到的那个爆炸点，也就是第8排 B 座上方的行李架上。随后重新对烧毁的873号班机进行细致检查，寻找线索。果然在爆炸点附近找到了一个被硬生生扯开的瓶子碎片，拿起来能立马闻到浓浓的汽油味。调查员觉得他们找到突破口了，于是立马将瓶子碎片送去实验室进行化学成分分析。而根据瓶子碎片发现，它是用来装家用漂白水的瓶子，可实验结果却显示送去检测的瓶子里装的是
52号无铅汽油。此时调查员猜测是有人将汽油装进了漂白水的瓶子里，同时这也让调查员百思不得其解，飞机上怎么会有汽油这种违禁品？为了找出汽油的具体来源，调查员准备从台北松山机场安检录像中寻找答案。终于在长达3个多小时的监控中发现了线索。调查员找到当时负责安检的工作人员，得知事发时的确有2瓶漂白水通过了安检。按照安检程序要求，如果工作人员发现瓶装物品，必须打开瓶盖闻一下，以此确定里面装的不是违禁品。很明显，工作人员只是简单看了一下外包装，并没有选择闻一下。随着调查的深入，调查员查到了这名疑似携带汽油进入机场的嫌疑人，但其在接受盘问时却表示，他在通过安检之后就将行李交给了自己的亲戚，由亲戚带上飞机，而他自己则乘坐另一架飞机前往高雄。这时的嫌疑人也大喊冤枉，当时飞机上还有不少他的亲人，不可能做这种将汽油带上飞机的危险事情。至于嫌疑人是否要负刑事责任，要由警察来调查跟判断。现在调查员只需要调查出这2个装有汽油的瓶子是不是造成飞机爆炸的元凶。既然确定飞机上有汽油，而且众所周知，汽油在液体状态下是不会无缘无故起火发生爆炸，那么引起汽油爆炸的火源又是什么呢？调查员开始寻找当时飞机上任何可能引燃汽油的东西。首先，他将视线放在行李架附近铺设的电线束上，在查阅飞机架构图以后，发现这些电线束都不经过行李架内部，而且线束绝缘做得非常好。接着，调查员又将矛头放在飞机制氧器上。当飞机发生事故，座椅上方就会落下氧气面罩，只要往下一拉，就会出现氧气。产生氧气的原理是，一拉面罩会牵动制氧气的固定销，从而启动化学反应制造氧气。1996年就有一架飞机因为制氧气的固定销存放不当，引发起火，导致坠毁。随后调查员在查看873号班机的制氧气后发现都没有启动，这说明不是他的锅。另一边，整理飞机爆炸点残骸的调查员又发现了一个不应该出现在飞机上的物品——摩托车蓄电池。最致命的是2端电极还连着断裂的电线，如果飞机在飞行时只要一摇晃，2端就会接触到一起，从而产生火花。等等，一摇晃，之前咱们开头讲过，副驾驶员在降落飞机时曾有过剧烈颠簸，可能会让蓄电池翻倒，使正负2极的电线发生重叠，从而打出火花。这不就是一个定时炸弹吗？之后调查员找来相同型号的蓄电池进行测试，发现的确能引起火花。此时距离真相已经越来越近。随着调查的更进一步，调查员推测事发的经过了：当飞机降落减速时发生颠簸，导致蓄电池翻倒，产生电呼，跟行李架中的油气混合物接触，从而引发剧烈爆炸，瞬间将行李架门给炸开。2瓶汽油就会有这么大杀伤力吗？答案是肯定的。后来调查员专门做过实验，发现爆炸产生的威力足以炸毁整个行李架。事已至此，873号班机爆炸原因已经了解清楚，就是因为蓄电池短路产生火花，点燃了油气混合物，引发爆炸，导致飞机燃烧。截止到目前，调查员依然没有查出蓄电池的具体来源，还有乘客将违禁品带上飞机的理由是什么。但可以肯定的是，此次事故过后，当地航空业重新制定了新的危险物品筛查机制，对机场安检人员也进行了培训，从根本上避免873号班机悲剧的发生。